夏州这个地方啊不得了，十六国时期大夏天王赫连勃勃在这个地方建城，这个城呢命名为吐万城，这就是后来的白城子。今天啊遗址还在。这个城坚固到什么程度呢？一载金城，固若金汤。当年赫连勃勃大王筑城的同时还打造兵器，就拿这个刀啊捅这个城墙，如果这个一刀捅进城墙了的话，那就把筑城的人立刻杀死，如果这个刀没捅进城墙，那就把筑刀的人杀死。所以这个捅万城是在累累白骨之上垒起来的。当年筑城的时候啊，是用河底的白沙混上石灰生水筑起来的，阳光一照通体雪白，所以老百姓呢就管它叫白城子。夏州城传到李彝超这个时候筑城将近500年了，后唐明宗在武装护送下准备强行接收夏州，但是韩军进攻的时候一挖地道发现这个夏州城坚如铁石，铲凿不能入。你想当年宝剑都捅不进去，你拿铲子铲它能铲得下来吗？跟铲铁似的，一铲嘣儿，铲子崩了。所以这个后唐明宗对党项用兵，想把夏州收复，结果彻底失败。李彝超这小子贼聪明，打败了后唐军队之后，见好就收，马上上表向朝廷请罪，臣罪该万死，竟然跟中央军动手，死罪死罪，请陛下处罚我吧。唐明宗一瞅，我怎么处罚你啊？我都派兵打你了，也没打过。既然你认错了，得就坡下驴吧，以后不许这样了。你不是请求册封吗？行，前朝封你什么，我也封你什么，你仍然做定南军节度使，接着干你的吧。敬请收看《塞北三朝之西夏》第二季，固守西北。